谁能使我和天赋的爱隔绝呢？我、哦、是欢乐吗？是痛苦吗？是逼迫吗？是饥饿吗？是赤身裸体吗？是危险吗？是刀剑吗？不，不能。我只要靠着爱我的天赋，在这一切世上已得胜有余了。我深信别的。 都造之物，都不能把我与天赋的爱来隔绝。谁都不能使我和天赋的爱来隔绝。无论是天使，是掌权的，是幽能的，是现在的事，是将来的事，是高处的。 提出的都不能，我只要靠着爱我的天赋，在这一切世上，你的胜有余了。我生息，无论是死是生，都不能把我与天赋的爱来隔绝。 这爱是在我的主基督耶稣里，这爱是何等长阔高深，这爱让我充满了天赋所有的能量，依托存于心中，这份爱的。 就能重重足足成就一切，超过我所求所想的我。我,我,我只要靠着爱过的天赋，在这一切世上，你得胜犹豫了。这爱让我充。